大家好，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今天呢，我们是由我们的一个玉彩然德国天然有机粘土，然后我们这边呢是我们的一个培乐多做冰激凌的一个机器，相信大家应该已经熟悉。然后之前呢，我们是做过相关的很多视频，然后去做一些用我们的培乐多粘土呢去做美味的冰激凌出来。首先呢，是把我们的粘土放进我们的这个冰激凌机器当中，然后我选择了一个紫色的这么一个有机粘土，然后我拿两条出来，我可以把它放进去。或者呢，给它再撕一点进去也是没有问题。然后现在呢，我是比较的好奇，我是充满了好奇和期待，看看我们这个看看我们这个玉彩然德国有机粘土呢是表现的怎么样。然后我按压着我们的机器，总的来说呢，它是有点卡在这里的感觉，然后我们可以给它稍微的拿出来，然后再给它捏软一下，这样的话呢就能便于我们能够把它的这个粘土呢让它更快的从我们的冰激凌机器当中滑出来。因为它从上面往下压的时候呢是压得太厉害了，然后有点堵在了我们冰激凌的出口。然后我们的冰激凌杯是准备好了，然后现在可以开始按压我们的冰激凌，真的是非常的厉害。然后稍微的按压一下就会出来很多我们的冰激凌，然后这里呢是需要我们用力气大一点，然后这里呢把我们的冰激凌杯呢都挤跑了，确实是有点比较的搞笑。然后呢，但是呢，我们可以这里通过我们的菱角的小手把它做出一个冰激凌的形状，这都是没有问题的。然后看一下我们这个机器里面呢还有没有残余的我们的有机粘土，然后我们把边缘上可以给它刮一下。总的来说呢，它是可以制作出我们美味可口的冰激凌，但是呢在做的过程当中，大家可以发现它是比较的粘黏在我们的冰激凌的机器当中，就是冰激凌的那个制作的机器壁上。然后相对于我们的培乐多粘土呢，它是有一些的偏粘。然后这里呢我们去把它压出来呢是也有一定的困难。然后这里呢我们来试一下我们另外的一个小小的机器，就是这个做我们冰激凌像小装饰的这么一个机器。然后同时呢，我这里想拿一点我们的这个另外的一个颜色的一个有机粘土，然后我拿一小条我们的蓝色出来。其实我觉得它这里的这个设计特别好，因为它是所有都是一个长条形长条形的，然后这样呢就能非常方便于我们把它放进我们的模具当中，然后也不像需那个我们的培乐多粘土那样我们需要自己手动给它搓成条形。然后这里呢是要把我们的冰激凌杯给它放在底下，然后用手呢按压住我们的这个做这个装饰的这个冰激凌的这个机器。但是很可惜我们这个机器呢好像也做不出来太多，然后但是呢总的来说呢它还是很漂亮，然后也做得比较的成功吧，应该可以这么说。总的来说呢，我觉得我们这个德国玉彩然的有机彩泥呢，对于我们这个培乐多的冰激凌机器来说是不是特别适合，因为它很多情况下都会粘到我们的冰激凌机的机器上，然后它是太粘了，也特别的软，可以看到。我们在玩的时候呢，可以看到我的手呢都已经有一点点的沾上了它的颜色。
可以看到这个手的颜色，但是这个是可以之后洗掉的，这都是完全没有问题。但是它的颜色呢，还是会有点点的掉色，因为它是一个有机的这么一个结构。然后，这个不适合于我们的这个培乐多的冰激凌机器呢，但不代表它不适合于我们去做一些更好看的一些作品。好啦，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一个视频。总的来说呢，这个有机粘土呢也是非常的好玩，非常的柔软，也是它的最大的特点之一。希望你能够喜欢我们今天的视频，可以在评论下方留下你的留言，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